难道都认为给我一个螺丝我就能修出一个表吗？这个是从700多公里之外寄修过来的一块天梭豪字，表主说他的皮带已经没办法见人，索性就只给我寄一个表头，想让我里里外外做一个全面的修复、翻新、保养，尤其是密封。表主提的要求甚多，那我们这一集就针对这种现状做一个全面的修复内容视频展示，看一下面对表主的要求，我们会做哪些工序，所执行的标准和最终达到的效果是否能符合这个表应有的弯管形态和综合功能特点呢？我们一起拭目以待。关注我，下集更精彩。